骑士的音效到底能有多上头？听了1分钟难受，不听难受一整天。说它好听吧，尽是些没有营养的重复；说它不好听吧，又格外的洗脑。听不到总觉得浑身难受，只能说在音效这一块，属实被拿捏的明明白白了。本期视频阿伟就再来带各位听一听假面骑士中都有哪些让人无法抗拒的音效。要论洗脑，时光的2把武器可以说在当年有着不少热度。首先就是大名鼎鼎的驾驭平城剑，也就是咱们俗称的平城黑剑。黑剑的音效部分其实并没有多么的惊艳，但是重点就在于其释放技能的时候不停重复的平城2字，简直是独一无二的洗脑。机械的重复不仅会让人烦躁，反而会有一种十分独特的上头感，让人不由自主的想跟着一起附和。而另一把最强的极限剑，俗称提头来剑，虽然造型上是抽象了点，时光的大脸盘子是异常的扎眼，但是音效这一块也是没话说。在释放必杀时的待机音效，甚至还是埃及风的音乐，不过在军中的持续时间却是短的可怜，实际上多循环2下也是相当上头。阿伟这里就给大伙多放一会儿。释放之后的01同样有着不遑多让的洗脑音效，就例如不破和刃姐所使用的射击升华器，在变身时的待机音效是会直接以机械般的声音不停的重复假面骑士4字，也是兼具了威严和厚重感。Authorize. Kamen Rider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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而必杀时的音效则是更有着相当高的完成度，紧凑的旋律堪比主题曲。阿伟第一次听到的时候，甚至误以为是 BGM， 没想到是腰带底发出的音效，实在是相当的好听。创奇的老实人恶霸走的就是完全不一样的路子了，虽然洗脑也确实是很洗脑，但走的却是一种恐怖风的路线。待机时的噔噔噔可以说是极具压迫感，在变身后的那一声尖叫更是让人印象深刻，将恶霸刚登场时的强大和主角团产生的威胁给体现的淋漓尽致。